台南市議員朱正軒受邀擔任開球嘉賓，替台南長青足球隊與日本首都圈 O75FC 的友誼交流賽踢出漂亮的一球。長輩們在足球場上展現活力，體力一點不輸年輕人。日本近景哦，他比我們早先進入超高齡社會啊，那我們台灣現在也正式邁入超高齡社會，所以我覺得這種75歲的這種長輩等級的這個體育呢，我們一定要盡力的推廣。所以呢，這把是我哋議會一直在問一個重點。平常我們禮拜六、禮拜天，我們就是下午3點就開始練習，每一個禮拜練2天。所以大家老的體力都相當好。地主隊以年齡70到80歲的陣容迎戰，日本隊則是年齡都超過75歲以上。這次是他們第9度來到台灣，也是第2次來到台南。為了降低運動傷害風險，制服特別精心設計。最高齢者が今日来てます87歳。で、私84歳なんですが、で、青パンツが85歳以上。で、金髪履いてるのいるんですが、これは80歳以上。で、白パンツが75歳から84歳まで。最後まで一生懸命頑張ります。每場比賽時間只有15分鐘。日本隊的成員球技扎實，活力十足。台南隊球員也不遑多讓，雙方都充分展現高齡足球的魅力。這場跨國交流不僅延續台日友誼，更替台灣的長青足球帶來新的能量與啟發。記者說懷談的報道。